顺土豪，顺带。你来干嘛？我特地寻不着一家卖酸辣粉的，昨天吃两碗没吃够，今天又去买了两碗，拿回来给你尝尝。哎，你试试啊，绝对够酸够辣够味儿。你要是口重的话，我还拿了两个醋包。是你老啊，老子心里正酸着呢，你他妈还往这拿醋？滚蛋！嗯，被夹住了，没法滚。我很郑重地告诉你，今儿个爷心情特别不好，你要是不想给自己找不痛快的话，给我妈溜达滚远点。你别被假象蒙蔽了，你其实心情挺好的。好你大爷，你是不是找抽呢？心情不好可以吃治愈盘酸辣粉啊。酸辣粉是吧？挺酸的呀。这是怕了你，滚进去。我就纳闷了，你这一天到晚瞎乐呵什么呀？因为酸辣粉好吃啊。撑死你个没心没肺的。脚拿去。你为了那个不把你当回事儿的男人，你至于吗？过来。王世水，你那再敢给我贫一句，你信不信现在就把你给扔下去？容我多说一句，真的，就一句，你再决定把不把我扔下去。其实吧，我40多岁了。哎呦我去，怎么真是个极品啊。这么大的事为什么不给我打个电话？是他吩咐我们不让给你打电话的。听他的还是听我的？谁在听谁的？就算当时情况特殊，临时下了命令，要让他出头吗？你不知道他身份敏感，他小，他不懂事，你们一个个不长脑子吗？好了，出去吧。他现在正在气头上，一会儿请你说话的时候小心点，免得挨骂。窦家村火拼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。
谢谢。但是以后，不要再掺和这种事情了。这件事对我而言，就像你做一顿饭那么简单。可是我不想让你做饭。行了，不说这事了，去吃饭吧。我还有事要忙，就不在你这儿吃了。还有什么事儿？你就甭管了。 黑豹特别帮派保镖，黑子。我是应该叫你夏公子，还是应该叫你袁总的小婊子？上回让着你，这回让你知道爷的厉害。爷。 让你丫嘴贱！竟然玩阴的！
婊子就是婊子，还挺护着你的脸蛋子的。老子今天非毁了你丫的容！不行了。坚持得住吗？没事儿，你看你的。坚持住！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啊？看一看这是几？能看清吗？这怎么上的？打架。疼吗？啊啊啊！骨折。来，一会儿给他拍个片儿。好，我们去看一下报告。是不是毁容了？快，拿镜子来给我看看。病房里没有镜子。少来，你丫兜里一直揣着一面镜子，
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快点儿。赶紧走，我不需要你看，我丢不起这人。过两天消肿就好了。那你过两天再来。你的检查结果已经下来了，是股骨骨折，需要手术。我不手术，我保守治疗。因为您伤得比较严重，如果保守治疗的话，骨头也不容易长好，估计要静养很多天。而且生活质量也没有办法保证，所以我们还是建议您手术。静养很多天，我又伤在下半身，那我手术。好。